不知道这波超强寒流，你穿的是什么外套，用的是哪些御寒产品呢？环保团体绿色和平发布了跨国调查，检验了19个不同国家与地区40件的防水产品，其中呢有36件被验出可能会增加致癌风险的全氟化合物，检出比高达90%。霸王级寒流袭击台湾，不少民众好奇追雪去，但要在这么寒冷的天气追着雪跑，民众大多会选择这种防风又防水的大外套。不过环保团体在户外品牌的防水产品中验出不同类型的有害化学物质全氟化合物。那在40个采样的这个样品当中呢，就是他们的产品当中，我们检出了36件的产品都含有全氟化合物，所以这个检测的一个比率呢，其实是高达了90%。在 The North Face 的这个媒体声明当中，是他们有提到会淘汰使用这个常见的 PFC， 但是在我们的产品检测当中还是发现了 PFOA 这样的全氟化合物质的一个残留。以知名户外品牌的 North Face 为例，抽验结果中夹克含有 0.11 的 PFOA， 裤子 0.58， 鞋子 0.81， 野外露营用的睡袋 7.1， 以挪威的法令标准来看，每平方米不得超过1微克，已经超标7倍。被绿色和平组织验出的全氟化合物 PFOA， 因为具有防水防油的特性，因此被广泛用在衣物和电子产品，在挪威已经设立标准，欧盟也把它列入观察名单，提案限制，但是台湾目前却没有相关规范。某些全氟化合物呢，它可能会影响到我们的内分泌系统，以及我们的肝脏，甚至是会刺激肿瘤的生长，增加罹癌的风险。那像在台湾的部分，也并没有针对全氟化合物质的一个浓度做任何上限的管制。这种全氟化合物在制造时就会进入环境，一旦进入人体就难以代谢。环保团体除了呼吁厂商要改用没有污染风险的原料，也提醒政府应该要有所作为。UDN TV 杨子健台北报道。